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天津卫视大型情感节目《爱情保卫战》。好，先来看一下我们今天情感疗愈团的老师们是哪几位呢 ？Hello， 大家好，我是青年作家文琪儿。在这个文化鼎盛的时代，让我们勇敢闯，勇敢爱。Hello， 大家好，我是中年作家陆琪。爱情是生活的科学，所以要好好恋爱，好好生活。大家好，我是你们的老朋友严品红。爱情要讲科学，也要讲缘分和经营，希望大家都能遇到好的爱情。嗨，大家好，我是演员歌手张睿，希望大家都能收获一段属于自己的执子之手，与子偕老的爱情。大家好，我是媒体评论员于波红。爱情的天长地久，不在于它本身的完美，而在于它能容纳对方的不完美。那看看我们今天这两对情侣啊，他们遇到了什么样的问题？来，请出今天的两组嘉宾。首先要疗愈的是本期第一对情感嘉宾陈先生，43岁，来自吉林，个体；黄女士，37岁，来自河南，汽车厂职工。他们究竟遇到了怎样的情感困惑？请形容一下你现在的婚姻状态。我现在有媳妇和没媳妇是一样的，我是既当爹又当妈，他除了上班、睡觉、吃饭，啥也不干。我是远嫁，在这边本来就没有什么亲人，孤立无援，然后我老公对我还特别冷淡，就感觉生活没有什么盼头。你们之间最大的问题是什么？无法沟通。之前也沟通过，后来也没有什么结果，然后就不想再沟通了，感觉没有什么必要。我俩一沟通就吵架，还怎么沟通？如果再这样下去，我俩离分开也就不远了。远嫁哈，从哪儿嫁过来的呀？从河南。这嫁过来多久了？我们结婚14年了，我们谈恋爱没有多长时间，半年吧，算是闪婚。当初就感觉他挺踏实的，就是觉得他这人挺不错的。这咋了呢？这10多年了，也为爱远嫁了，这越过越不好了呢，看起来。时间长了，就感觉他越来越不理解我。他说我不理解他，其实我觉得他是不理解我。我怎么不理解你了？你就自己办的那些事儿，咱就说前年那个事儿吧。我家里有一个弟弟嘛，然后他们就是要买房，然后就给我打电话告诉我说：“姐姐啊，借我点钱吧。”他就怎么都不同意。那我为什么不借给他呀？你考虑过我的感受吗？因为啥呢？我说一下这个情况吧。因为我岳父家是在镇中心，家里有4层楼，我的小舅子就想在他们的县城买房，当时的房款是60多万，他手里只有20万。我认为啥呢？他常年在外边打工，根本就不在家住，买那个房根本就没有用。二个是，你说他一个月就赚那点钱，打算朝我这边借15万到20万，他是以什么能力还呢？不还就不还嘛，我就那一个弟弟，再说我家这么远，就帮家里一点事儿，怎么就不行了？你说的轻松，不还就不还，那我那钱是大风刮来的。问一下，就是你们的经济情况怎么样？宽不宽裕啊？我们的存款也就是40-50万吧。就相当于要借走你一半的存款。对啊，明白了。不是，刚才这个妻子还接了一句呢，说那我弟弟们还不上就还不上了。毕竟你说我这么大老远嫁给他，家里如果有什么事儿帮不上忙，离得远，就想帮助他们吧。那之前帮过家里边吗？帮过，也帮过。对，原来那是应该是15年、16年那阵儿吧，我小舅子就在我这块借钱了，他当时买车，我给他拿了2万。借完之后黑不提白不提，最后还是我岳母主张说的，我岳母替我小舅子还，那我岳母还我能要吗？是不是？那当时已经给他拿2万了。再说我不借给他的钱还有原因啥呢？他花钱也大手大脚的，一个月就挣那7、8千块钱，并且还有2孩子，他自己连养家都费劲，你说还要买房子？我认为有房子住就得了呗，在镇里和县城买房子能有什么区别呀？那到最后不也是没借吗？你说我远嫁这么远，前年过年的时候想回家，然后他也不让回，都10多年了，我才回几次家呀？前年他想回家的时候，是我父亲刚去世不久，就剩一个老母亲了。那你说全家3口走了，把我母亲扔家里，我父亲刚去世，那我母亲会什么心情啊？你说他这理解我吗？他考虑我的感受了吗？但是家里还有姐姐姐夫，那姐和姐夫毕竟是外星人嘛。那你弟弟为啥年年回家过年呢？那我在家，我作为一个儿子陪伴我母亲有错吗？
那这回去了没呀？回去我自己回去的，孩子他也不让我带，他也不回，然后我就生气，就自己买票回去。他现在说到孩子了，他非得要带孩子回去，本身他就粗心大意，对我儿子从来是不管不问，就是我儿子的喜好啊，这爱吃什么他都不管。我怕啥呢？他本身就粗心大意的，在火车上把我儿子丢了咋办呢？那我再粗心大意，我自己领孩子出门，我不知道啊。你也不是前面没有过。在我儿子7、8岁那阵儿吧，带我儿子上商场，把我儿子弄丢了。幸亏我儿子，我平时教育我儿子，我说的儿子遇到问题要冷静，找小姐姐似的要电话号，把我俩的电话号都记住了。我儿子找一个女大学生，完给他打的电话，才是我儿子没丢。就问一下，这个孩子是怎么丢的？孩子就是我领他上商场去看电影嘛，然后出来之后，我的鞋带就开了。我跟孩子说：“我说儿子，你等会儿妈妈系个鞋带。”孩子太小了，就顾他玩去了。那个电梯嘛，门就开着，等他进去，电梯门直接就关上了。哦。然后等我撵上的时候，那门已经关上，我就进不去了。还是因为他粗心大意呗。所以说这个不能怪女生，我也觉得，如果这样的意外您要强加给他的话，他真的很委屈。但咱话分两头说啊，我觉得可能这件事他是拿出来举例子了，可能在丈夫心中，这个妻子对孩子照顾就没那么细。他说了一句话叫“从来不管不问”。问一下妻子啊，你老公说你从来不管不问，这句话是对还是错？什么爱吃啥上啥学都不知道。这个确实是我就是工作什么的比较特殊嘛，因为上班下班时间都是比较晚。要么就比较早，然后就是照顾孩子这方面，我管的确实是比较少。因为我在汽车厂上班，如果上白班的话，早晨3点多钟我就得起来，然后到下午4点多，那时候孩子还没放学呢。等我收拾完，我就得早点休息啊，要不早晨起不来。上夜班的话，从下午4点左右开始上班，一直到第二天早上5点。那个时候孩子还在睡觉，我回来他在睡觉，我也整不上他，没有时间陪孩子什么的。你们单位也不止你一个妈妈，因为啥别的妈妈都能做到管孩子啥的，你做不到呢？这是为啥呀？那我不是那啥吗？愿意睡觉睡得比较多吗？这说出重点了吧？为啥我不让他单独带孩子？睡觉睡得多，有的时候睡觉什么都根本就不知道。你说孩子跟他俩在长春商场都能跑丢了，在火车上什么人都有，真是被别人领走了怎么办呢？所以说我不放心他自己带孩子走。那比如说抽点时间孩子的功课呀，咱不能老陪着，因为这3班倒的工作辛苦，去教育一下、陪伴一下，一起学习，这些有吗？对呀。他在家就啥呢？就是那种甩手掌柜的。我是咋的？又当爹又当妈，赚钱养家，收拾家务，辅导孩子，我一把抓了。孩子这块我跟你说，我家孩子14岁了，上课后班，这么多年他从来没接过一次都。这是为啥呀？这个班的原因嘛，就是一直就是没睡好觉，要睡觉，然后就补觉，然后就睡过头了。你4点多下班，现在孩子上初中，正好能碰个面，正好能碰上放学。没有，我家孩子就是他上完课之后，然后还上那个辅导班，然后得晚上9点半之后才能回家。您这个时间表怎么排都是一个借口，因为我们做妈妈的对孩子的爱是100%的，工作再忙再特殊，是14年也有节假日啊。对。为什么陪伴这么少？是不是因为他陪伴太多了，你就依赖他，全部扔给他了？你就算晚上8点钟睡觉，是吧？这中间不还有4个小时吗？对呀，是吧？所以还是依赖老公啊。咋说呢？其实他就是不接孩子，因为他工作累，我也可以理解他。但是有的时候孩子我在外边工作没在家，孩子需要签个字，这个他都不能办到。需要签字的时候他也不找我呀。就为啥不找你呢？一般孩子不都爱找妈吗？怎么说呢？我家孩子我就感觉现在就是让他带的，就有点看不起我这个妈妈，你知道吗？不是让他带的，这是你妈妈的缺位，让孩子感觉最爱我的只有爸爸，对，可以依靠的只有爸爸，这是你自己应该内心感觉到愧疚的。其实最根本的就是你跟孩子交流太少了。他不是说交流少，而是不爱交流。有的时候我不在家，孩子小学的时候，很简单的一个问题去问他。你可以跟孩子说妈妈不会，或者是妈妈没有时间啥，从来没有这样，直接就跟我儿子一顿喊一顿骂，就是失去那个耐心了。怎么说呢？可能我这也是就是学历比较低吧，然后孩子的那些题就是可能是时间长了也是忘了，就真的就不会。您说你学历低到怎样的程度？初中。你老公什么学历呢？我大学。老公大学。有一次我就听到他跟孩子说，就是说。你看你妈妈辛辛苦苦起早爬半夜的上这个班，也才挣那么点钱，
你看爸爸这个工作这么轻松，一个月还挣这么多，所以你要好好学习，以后才有大出息什么的。我就感觉他这个话说的是贬低我。不能用他的母亲来拉踩啊。对，这家庭内拉踩属于。我儿子说实话很尊敬他，其实他说的感觉孩子不尊敬的都是他自己的内心的想法。哎，你会拿这个学历说事儿吗？比如说你妈这题不懂，爸爸这个大学生教你。从来没有。哎，那你说辅导孩子，可能你觉得自己不太懂，费点劲儿。那比如说家务上，比如说给孩子做点好吃的呀，更多的照顾一下他的这个生活，咱从这方面有这个优势也可以啊。老师，你说到点子上了啊！他做饭就是我俩结婚14年，下厨房都不超过5次。我不做饭是因为啥呢？就是我们那边就是做的什么炒菜呀什么比较多，他们这边都是炖菜。我就感觉东北那个东西我炖不好，就是我觉得不是炖不好，是他不爱。说的真的非常对。因为如果说远嫁2年3年可以理解，14年了就不能理解。我们说潜移默化，融化也融进去了呀。其实一个根本就是你的惰性太强了。因为家里还有婆婆什么的吧，都能帮着做。就是你有炖过吗？炖菜有炖过吗？炖过。然后我说吧，他炖过。有一次炖的排骨豆角，结果把锅都炖碎了。因为他自己把那个菜放在锅里炖了之后，在那块刷手机，忘了啊，菜都糊了，烧穿了，烧穿了。哎我天！哎，我真的觉得你在这个家里嫁过来这10几年，就不愿意动脑子了呢，就是所有事儿能不管就不管。哎，我问问女生，家里钱管吗？不管，他也不让我管钱呢，就是我挣的工资也得交给他管。买什么东西一买他就叨叨我，就说我。那你说老师，他根本就不会过日子，咋让他管钱？买件睡衣都能花800多，我觉得就是咱们普通家庭一件睡衣花800多的有吗？有一次我俩上商场，一进门就相中一个风衣，1800多，我奔都没打，我给他买回来穿不过3次。我们家也不是那种大富豪，1800块钱的风衣就穿3次，那你买它干啥呀？那你说这样会过日子吗？他们同事都穿貂，我们东北不喜欢穿貂吗？花5、6千块钱给他买完之后都不会穿过4次。他这种消费观念啥的，你说让他掌握这个家，那现在也许我们存款都是0。他自己他也花呀，他自己那衣服那柜里左一套右一套的，一堆的，他怎么不说呢？但是你看我花我买的衣服贵吗？都是7、80块钱的，那你那5000多块钱我都买1年。您不要耿耿于怀5000多块，这14年只买了1件。我这人是啥呢？他只要跟我说的东西，我都能满足他，基本上金手镯什么的、金项链什么的，他喜欢我还是给他买呀。那玩意儿主要留着他也保值哈，是咱家财产。那所以说我没说那些东西。不，我确实觉得啊，这个妻子是不太作为，不太张罗事儿。但是这丈夫也有打压之嫌，就你越这样个状态，梗着脖子说他越不往前走，就越吞在那儿。这个秤砣只会越压越偏。真的是，你老公有这个不好的地方吗？就是刚才说他都好，什么管孩子也好，做饭什么上班挣的比你多，特别大男子主义吧？怎么大男子主义了？家里就是什么事儿都不跟我商量，就是包括就是之前有朋友问他借钱什么的，他也不跟我说。把钱借出去了，然后人家也不还他，时间长了他想起来说问人要的时候，人家给他拉黑了，都很多次了，不是1次2次。借了多少钱？不合理。钱借的不是特别多吧，有的时候几百，有的时候1000、2000的，就几百块钱了，看清了一个人，因为我把他当成朋友，我借给他几百块钱，他把我拉黑了，那说明啥呢？我从他说明你交友不慎，眼光有问题，眼睛有问题，是不是？那你也刚才你也说，那挣钱不容易，1000多块钱、几百块钱。不也是不容易挣来的吗？你说借出去，连跟我商量就都不跟我商量。你这双标了啊！借给弟弟2万，你觉得打了水漂要不回来很生气？你这朋友东1000西几百的，加起来也不少。还有就是他晚上跟那啥聊天什么的。男人还是女人？跟女人。女人是吧？具体是聊了什么我不知道，我没看。他让我看，我没看。几点？11、2点的时候吧。哎呀，这得解释解释啊！我可以解释，因为啥呢？我刚才说我是做个体的，其实我是做日化工厂的，所以说我的客户95%都是异性，所以说我跟他们谈一些业务啥的很正常。他刚才说了，我给他看他不看呢。中午11点、12点谈是正常的，对呀，晚上11点、12点谈，您说还正常吗？难道他有时差吗？确实，有的时候也聊一些就是生活上的一些问题，比如说我们夫妻之间的矛盾，我也不好意思跟哥们之间倾诉啊，有的时候。您的那个女客户有老公吗？什么人呢？有老公吗？有啊，有老公12点和一个异性在聊天，她老公受得了吗？
那我就不清楚了。我做事我光明磊落呀，我跟他俩聊的没有说的暧昧的东西啊，全是说正常的聊天。暧不暧昧我也不知道啊，那跟半夜3更聊的搁那该乐，我都睡着又给我乐醒了。你说得聊点啥吧？你聊啥咯咯乐呢？那你说就那么开心，俩人聊到那个笑点上，那就乐了，并且他问我说你跟谁聊？我说跟那个谁谁谁。我说你看看，他不看呢，我都给他看，看了不更添堵吗？大半夜12点跟一女的聊的咯咯笑。行了，这个你就认个错就完了，对呀，也不用大事，认个错以后不聊了。好了，以后这个点不聊了，对吧？那不就完了？可以。然后还有就是他愿意跟那个狐朋狗友喝酒什么的，他自己身体不是特别好，他有痛风，就是每回喝完酒回来之后就犯病，然后就疼得特别难受，连床都下不来，走道都走不了。我为什么要喝？那不是迫不得已吗？那有的时候一个订单，你就喝顿酒，那就把订单签了。因为我们东北人，说实话，我们只有酒桌上才能谈生意。不是，我是个东北人，这个我必须替东北人说一句，你说的这个绝对是不绝对的，不能说只能说饭桌上谈生意。你看看，而且他刚才说了一句话，他说90%以上客户是女性。对呀，那喝啥酒？对呀，女性跟你喝酒吗？对，绕住了吧？不是，我这一句都过不去，我跟你讲。绕住了吧？你看，那跟朋友有时候也喝。那你说同学，像我的同学好久就是不见了，好几年不见了。那你说大家见着了，那喝点酒，那咋的呀？你别说，那每回喝完酒回来都犯病，然后疼得吱哇乱叫的，然后还发脾气，他还骂人。疼的时候心里难受，那就想发泄一下。那怎么了？我问一下这个丈夫啊，你妻子这脾气算是好的吗？还是也跟你一样会吵起来会爆？他脾气还行吧。啊，你老公脾气好不好？他脾气特别不好，只要他不愿意听的话，你跟他说他就特别急躁，就说你别跟我说话，你上一边去，就丝毫不客气是吧？对。今天你来这儿的诉求是什么呀，妻子？我就是想上这儿来，就是说一说，让老师给我们分析一下，像应该怎么办，就是调解一下吧。那我们要没调解明白呢，他就特别大男子主义，就还这样，怎么办呀？如果是他要是一点都不愿意改变的话，我就觉得那还是算了吧。你动过这个念头了？对，都是他再不变就过不下去了。对，因为那么远奔他来，家里人都不同意嘛。如果要是过不下去了，就挺打脸的。但是实在如果要是没有缓和的余地的话，那就真的没有过下去的必要了。哎呀，你也不用哭，那错也不是一个人的。我今天我也可以说一下我来的目的吗？我来的目的就是，如果说他真的他所有的事情他都不改，那我俩也就没法过了。不是你要他改什么呀？我天天在外边打拼，我到家都换不来他一句关心的话，那我要这个媳妇还有什么用啊？不，你要天天跟我这么嗷好，我也啥也不想干。哎，我问一下，我们这对听完他俩的事儿什么感觉啊？感觉也挺惋惜的。然后因为我跟大哥的情况差不多，我也是做家务，家里啥我也管，我可能会理解大哥一点。啊，你是理解大哥的，对对对，觉得这大姐做的不够好。大姐可能也有问题，但是大哥肯定也有不对的地方。我跟那个小姐姐就有点像了，我觉得有时候就早班晚班乱插真的很累。那你们觉得他们俩现在的矛盾有没有什么调和的方法？其实我觉得相互理解就行了，这个没有办法，就是靠自己的容忍度，包括对对方的爱。那听听老师们怎么看待你们的婚姻状况，有什么建议啊？我觉得他们两个的个体差异性实在是太大了，就是从一开始的结合，你们俩个体差异就挺大的，你们俩的学历偏差就是认知上就很大。这个东西只有在结婚之后，两个人去求同存异，首先你接受他，你也要尊重他。我现在只觉得你接受了他，但是你没有尊重他，同时你没有在你们两个经营的这个家庭关系里面去求同存异。这个我觉得可能是大哥这方面可能做的不太好的一个地方，因为你一开始就知道他很多认知是不如你的，那你就要想办法去提高他的认知。他现在所有的在这个家庭里面所有的不作为，他的不负责任，以及他做任何事情他都会给自己找借口，他的世界里面就这点东西，你没有帮助他去慢慢更新自己，所以他的认知停留在可能10几年前，你们俩结婚的时候他是什么样子，他现在就还是什么样子。但是你们随着时间的迁移和你们整个家庭的成长，人是要成长的。你只管着你自己成长，你管你孩子成长，但是你没有管他成长。如果你们还想往下过的话，你要想想怎么样去提高你妻子的认知。然后还有一个就是，姐姐，我想跟你说，你要知道人和人之间是要互相付出的。你们俩已经结婚10几年了，你到现在这一刻，你还在说是因为自己远嫁，所以受到了一些你觉得不公平的待遇。
但是在我看来，我觉得你并没有受到任何不公平的待遇。你这个理由现在已经支撑不起你这么10几年的不作为了。而且还有就是你在骨子里面，首先就是这个人你要充满爱，你的婚姻里面才会有爱，你的孩子才会爱你。你也许心里爱，但是你不表达，你不做，你知道距离是怎么产生的吗？你明明很多时间上、很多行为上你是可以去做很多事情的，但是没有，你深深的把这个距离拉得越来越大，越来越大，越来越大。所以我觉得你们现在不要去想说啊，我要去离婚或怎么样，我反而觉得更多的是你们俩现在先至少把你们俩提到一个相对应的一个认知水准上。文佳老师按说尊重是因为认知的接近而相同啊，这一点我很认同啊。我觉得老公其实也有一些认知的偏差。我跟你讲啊，就是一个家庭啊，想要过得好，它往往要有3种角色。第一种角色叫家庭的经济来源。那家庭经济来源呢，主要可能是先生，对吧？次要是老婆，她也挣钱，她也不是不挣钱，对吧？7、8千也不少了。第二个是叫家庭的服务者，做家务、照顾小孩，那你老公为主，没毛病吧？全部是他。第3个叫情绪的支撑者。一个家庭里面，大家要过得好，不仅是要有人赚钱，有人干活，还得有人去抚慰周围人的情绪，让大家的情绪得以舒缓。这个点上面你们家是缺失的。但是我想请老公注意，虽然你老婆也承担不起这个责任，但是她在被动的情况下，她成为了一个情绪的垃圾桶。这10几年时间，你有一些情绪的时候，你是会向她宣泄的，没毛病吧？所以你说她什么都不干，是认知偏差，这是第一个。第二个事情，我觉得为什么你们现在已经闹得已经不行了，原因就在于她这个被动的情绪垃圾桶承受不了了。就是你给他的负面情绪很多，然后呢，现在再加上孩子，因为孩子已经有独立意识了嘛，孩子和母亲之间形成了很大的疏离感。这个时候他这个情绪垃圾桶装满了之后，他又不知道往哪倒。说句实在话，他为什么那么在意弟弟的那个事儿？他以前觉得说实在不行，我还可以回个娘家，是吧？我还可以娘家倒苦水。他怕得罪娘家的人，以后他这个苦水也倒不了，回家也回不了，到那个时候他怎么办？他心里面有这样的担忧。这个时候你要看到他实际上他内心的负能量已经堆满了，已经压缩的已经快要爆炸了，他已经没有办法再去承担那个情绪的垃圾桶的这个责任了，所以啊，他要爆发了。那你作为一个丈夫的责任，你对于他的爱，他千里迢迢来投奔你，你是不是有一定的责任可以去帮他把那个负面情绪给宣泄掉呢？你看，这是你的责任，但是你没有做到这一点。那至于妻子，我觉得刚才文佳老师说的已经很透彻了。你在一个家庭里面，除了被动的承担那个情绪垃圾桶的责任之外，其他的责任一点都没有承担。你反而在不断的抱怨你老公对你不好，事实上你老公又挣钱，又干家务，又管孩子，而且也没有太多的花花草草的事儿。我觉得你们现在很简单，你最应该做的事情是什么？其实你就想想那间貂，为什么你老婆没有我们叫衣锦还乡的时候？她为什么她没有把好衣服穿出去的时机？她究竟是因为累，还是她内心实际上是有恐惧感的？她为什么要去跟孩子吼那个作业的事儿？是因为她内心的防御机制打开了，因为她不懂，她怕自己失去尊严。这种时候，是不是你作为老公，你需要带着她走出去，去拓展一下她的见识？两个人要形成一种相互的支撑。以前你们是生活习惯上、生活状态上的支撑，未来你们是要在个人进步和情绪状态上相互支撑。陆巡老师总是从这个全局啊去分析我们家庭的这个矛盾，而且精准的找到你们的问题，提出解决方案。其实回到这个小家庭，我说实话，我作为女性啊，我是挺同情这个女孩的。她是很多地方像文佳老师说，她不成长，她没有打开认知。但是今天嫁给你10多年，36、7岁，她站在这儿，她像一个寄居蟹一样，你知道吗？她有一个壳在这儿。我就靠这个壳啊撑着我的人生啊！我的老公天天吼我，我的儿子看不起我，觉得我啥也不懂，我的娘家人开口借个钱，我没本事拿钱。我当年22岁，我曾经是个有勇气的炙热的女性，
我能远嫁到这儿跟随你，我有勇气。你要说他真的是一个唯唯诺诺、自我不成长、没有炙热、没有能量的人，他不会远嫁给你的。他不是不愿意成长，他就活生生的在这个家庭当中，一自己能力不够强，二真的被圈在这儿，在他这个壳子里，他只有去做那个特别苦、特别累的工作，他才能觉得我是有价值。但是，女士，你想过一个问题吗？你现在连爱孩子都不会了，你连母爱都不知道跑到哪儿去了，你咋了呢？你现在既不会爱自己，也不会爱别人。如果你是个真的优秀的男人，你应该让他活得更开心、更自信。你看他现在啥样啊？真的，我都看不下去。当然，我觉得其实二位在家庭当中，就像陆琪老师说的，也都是完成了某一个片段的，也都是有价值有意义的。老公做的确实也很好，如果从陪孩子、做饭、干家务等等这方面，您也是做了很大的贡献。但是今天过得不开心，那是事实。你付出再多，你们的婚姻不幸福，对吧？现在不幸福，这是事实。所以我觉得你们来爱情保卫战挺好的，这个时候该调整了。你要学会的是要用你的能力和优秀去滋养你身边这个越来越弱的女人，而女生要学的是要把我们曾经那份勇气和能力拿出来，好好爱自己，好好爱孩子。你自我放弃，谁能救你呢？赶紧调整吧啊，要不然好日子都不能好好过了。首先，陈先生，你要帮助他更新啊。在这个世界上，连我们的所有的软件都是在进行更新的，它不更新，它就会被淘汰。这个软件你发现你打不开它了，或者它能不匹配的性能了。你要带动你的老婆共同进步，这样家才能和谐，才能越走越好。世界上存在3类人，第一类人就是他会自我更新，不需要你管的。另外一个人是被动更新，就是你来带着他。还有一个人就是自我放弃。那你老婆呢，介于2、3之间，这个时候你需要拉着她。你可能觉得刚开始你们在一起的时候，你发现她有一些懒惰的地方，你会用你的方式引导她。好啊，比如说今天我们去运动啊，对吧？那今天我们去看书啊。那今天比如说你的学历不够，你去提升你的学位啊。你要带动她，帮她被动更新。还有就是你让她在家庭当中没有任何的话语权，这也是你的不对。就很多地方他想做决定，他做不了。他跟你商量，我过年能不能回家？你可以告诉他，老婆，为什么我不能回家？我们这个问题在哪儿？你可以跟他讲个道理，让他明白，哦，这些是对的。你们要共同的找一个中间点啊。所以大哥居然在家里边你起主动作用，你来拉动他，好不好？你来影响他，你来积极一点。我们不用争吵解决问题，我们用头脑解决问题。妻子不容易。当年为了爱情选了这个男人，离乡背井，远嫁到了东北。婚姻当中本该有太多的欢乐，你们没有去拥抱，更没有2个人去共享。作为妻子，你当年远嫁到东北，确实水土不服，但是14年了，本应该完全的融入了。但是你对这个远嫁一直把它在放大又放大。作为妻子，作为母亲，你的投入是少的，你的依赖是多的。你认为我远嫁我不容易，你们当然应该迁就我，而且丈夫强势又强大，所以你把一切都依附在他身上了。你说一个女人一旦依附到一个男人身上，你还会有地位吗？你还会有自己在这个家的话语权吗？丈夫，看似你对这个家付出的更多，尤其对孩子的教育，但是无形当中你扪心自问，我不说你刻意，无形当中你是在欺负自己的妻子的，你是在欺负她娘家没人，因为在东北她孤身一人，一切你说了算，随着你的性子，想怎么样就怎么样。这也就使得他在这一个家更加的有点破罐破摔了。我认为并不是说对他的付出当年的远嫁我们需要去补偿，不是，但是至少你要呵护，你要共情啊。所以你们2个人的婚姻，我认为谁都不愿意到现在毁了这段婚姻。
两个人都看看自己存在的一些问题，是能够相知相伴好的，只要两个人共同付出。